最前线的马祖，除了南北竿之外，还有不少的外离小岛。我现在所在的地方就是莒光的西莒岛。这个地方常住居民大约200多人，但周边的情况还蛮忙碌的，所以国军官兵要24小时监控，只要有任何人越界，就要立刻出动处置。莒光分为东莒和西莒，都有居民，也都有驻军。我们这次前进西莒，一上岛就能感受到这里的冬天有多冷。大风吹，吹到什么都会晃。这不是台风来袭，这是前线冬天生活的日常。这2位弟兄换上便服，在强风中从据点往上走。他们要去岛上的商店买点东西，顺便补点货。最近风又蛮大的，有时候要下去买东西，有时候有些人就是买自己的东西，有些人会问所有人到底要买什么东西再出去。我是觉得还可以，因为我是个平时喜欢运动的人，所以可以顺便运动，我也是觉得没差。只是要走去买个饮料，买点零食泡面，官兵们就要上坡下坡走，还要忍耐一路上的强风，至少得走15到20分钟。这就是职责，光荣感一定是有，因为我在做别人不一定能做得到的事情。那保护国家，最重要还是保护国家。在前线的小岛上，同岛一命；在国家的防线上，军民同心。其实这群官兵守在最前线，是守护国家，更是在保护自己的家人。